而这起缅甸中部的强震8.2的强震，从震央瓦城到邻近的泰国，都有建筑物倒塌。就有网友分享了一段地震当时泰国高楼晃动的影片，让人看了真的是吓坏。画面当中是泰国第2高楼王权大京都大厦，在地震当时候的状况。77层高的大楼像是钟摆一样来回的摇晃，让地面的人好紧张。而这栋王权大京都大厦高达314公尺，大楼外观设计有玻璃帷幕和叠叠乐一样交错的方块，在强震摇晃之下，好像随时都要倒下来，但最后还好挺过了强震，没有传出灾情。